再来，我这一段把它讲完，来，待会送发财金3万3包，还有来苹果 iPhone 写数字来1到5000，抓最多分享的人开始分享，有人分享一次拿不到，分享50就拿到了，开始分享。没有设定周年前小心看一律不送，没有粉丝的蓝领金饼按赞的，还有分享置顶贴文的一律不送，开始分享，来，这样子long边可鲁很出息，再来来，我再介绍一个重点，就是说今天对于这个选举参选立委这事情来，我是抱持一个比较正面乐观的态度的因为这部分就是说来应该是会选的，也选也好，没选也罢，但我也是要跟大家讲接下来选举快到了，很多参选人，我的好朋友都会来，但是来，我也是要跟这些比较好的这些要出来选的这些长辈讲一个很大的重点，你们来。不管是国民党也好，或民进党一样，都一样。来，千万不要叫我表态支持谁这一点我不会做。再来第二个，你们来参加我的直播，请把你的民生议题再来社会福利政策，还有打击贪污的弊案，这3个重点准备好就好了。准备这3个重点，其他的不用再多讲了来，只要关心社会的事情，这样做就好了，其他都不用再多讲了。那不然很简单，如果要我来表态支持谁，那我可能就没有办法来跟你们来做搭配，好不好？谢谢大家，来帮我刷整排爱心，来刷整排汉堡，然后明哥来，明天介绍你的粉丝团。Hello， 大家好，我是 Lina。来 Lina Lena 这是我们妹妹单身很喜欢打喜欢，等一下帮安排一个对看安排跟他对看，来，很出席让梅克鲁来，现在马上来指定，现在来送苹果 iPhone， 还有来发财金3万，抓最多分享的人开始分享，有人分享一次拿不到，分享5次就拿到了，开始分享。没有设定中年前奖金杆不收，没有设定追踪Lina奖金杆一律不收。没有到蓝领金币粉丝的按赞，还有分享置顶贴文的，一律不送，会检查有弊。开始分享，要分享到各大社团朋友加码都送1万。开始分享，来，他们可录画了开始计时了来，很出席1到5000，1到5000开始计时了来没那个用电脑抽奖小帮手帮我抓10个最多分享的人，来，现在线上来，先抓，先不要置顶等一下公布脸书，来，等一下我们公布脸书所以要记得，今天有网友一直传截图跟我说任哥还连千亿林阳俊打样读不用跟我讲这些，不需要讲，他做的好是他本事，做的不好是他的故事，你懂吗？因为很简单，他怎么做跟我们没有关系的。因为不能成正比，你懂吗？他2000人在看，我2万人在看，怎么比？对不对？所以他做得好，我们祝福他；做得不好，我们鼓励他。也祝他财源广进。父亲节快乐，第2快乐，就是这个概念了。为什么？来，上档次的互相捧，下的是互相损，我从来不会损对方，不用损。在良性竞争下一起发展，这才是我们想要看到的节奏跟节目效果，而不是整天在那边干掉谁，他们说谁不好怎么样，那都不是重点你懂吗？你们懂我的意思吗？好不好？都祝福他们，大家财源广进，日日有财，好不好？你懂我的意思吗？来，刷一整排爱心，刷一整排汉堡那门可如来，没让你赶快介绍你最近拍那什么写真是不是？对。开始卖了吗？我要出年历或新的写真集。什么时候要出？明年。明年明年几月？4月4号清明节还是7月7号？7月7号。长生店吗？对你什么时候要出？就是明年的年历是明年的1月份之前。1月嘛，好 ，OK 啦。
到时候哦，到时候你出来再来搁这边卖，再来搁这边卖，好不好？好。哦，来这边卖大概能卖个1万多本哦，对，大概卖1万多本哦，哎，欧巴客人就买2000本了，因为欧巴是你的粉丝啊，哎，欧巴就是谁知道就来，欧巴啊，来到门口的啊，来刷整排爱心啊，刷整排汉堡啊，来。很主席最后时间了哈，来，只有7分钟，来，发财金送3万，还有苹果 iPhone 写数字1到5千，抓最多分享的人开始分享，有人分享1次拿不到，分享5次就拿到了，开始分享，都没可鲁啊，来，很主席，来，没有设定追踪丽娜抢先看一律不送，没有设定追踪年前一抢先看一律不送。没有到粉丝的蓝年金饼按赞的，还有分享自己贴文的，一律不收。开始分享，开始分享，来帮我刷整排爱心啊！刷整排爱心，拢免考虑啊哈！来，很主席最后时间啊哈，1到我的5000啊！看有没有毛巾弄一条湿的给我啊！拢免考虑啊哈，1到我的5000啊！最后时间啊哈，来，苹果 iPhone 哦，写数字1到5000啊！发财金3万1包啊！来。1000块的哦，10包，好不好？今天要送3万的3包，1包6万的哦。来，不要跳台，龙门可鲁啊，刷整排爱心，刷整排汉堡啊，抓最多分享的人。龙门可鲁啊，那个毛巾要洗2次哦，要洗2次，因为会有毛啊。来，我再讲个重点，就是说，今天在这个直播的网络的时代就是这样子。今天啊，就像我那个妹妹玲玲啊，玲玲跟我讲，她说哥，有些我的朋友他们不喜欢你。玲玲那天跟我讲说，哥，我有些朋友都不喜欢你。我说他为什么不喜欢我？他说没有啊，他们觉得你很高调就是不喜欢的。我说也没有办法，这是网络的语言嘛，你懂吗？我还是讲那句话，我今天我没有去好好去来发展，我不去做曝光，我不去展现我的经济实力出来，我不去把我来周围的生活圈把我的场面玩出来，那我们怎么凸显跟别人不一样？不一样在哪里？你在卖手表，我跟着卖手表，他穿比基尼，你也穿比基尼，你哪里不一样？你要有话题性嘛。是不是？你们讲我讲的话不公德不？不实在不？再来，话题性要怎么延续下去？你懂吗？就像馆长在讲的嘛，有人酸民在讲无人机、直升机租的啦，来，讲租的来，有啥物意见就弄出来。我带恁来，若这只直升机是单档的买起来的，我带恁来，亲身带恁来看无人机。若是我朋友买起来，你别讲啥，对不对？一只直升机卖800万，你有看到我敢买厝无？我买厝无？我甲买厝定金摕2400万啦，你有听有意思无啊？要买一只直升机对我来讲无困难的，没有很困难的。不要再继续讲那些完全毫无头绪、没有根据的话了。一台直升机需要用租的吗？我整台买下来都可以，你懂吗？好不好？可以好好的去承认一些事实，承认你的现实，面对你的现实。都已经眼见为凭了，还要睁着眼说瞎话？已经眼见为凭的，看他清清澈澈，还要睁着眼说瞎话？还要说那台飞机是租来的那台大牛是蓝宝租来的。你去问蓝宝头给阿谦嘛，去问一下我兄弟啊，那台车是我先前跟他买的，对不对？搞不清楚状况嘛。他跟他老婆讨论1个礼拜才割爱给我，那台很漂亮，全台唯一一台宽体版的，你懂吗？来，帮我刷整排爱心，帮我刷整排汉堡，来，待会送发财金3万，还有苹果 iPhone 刷最多分享的人开始分享，有人分享1次拿不到，分享5次就拿到了，开始分享。没有设定中年轻抢先看不收，没有设定来丽娜抢先看一律不收，会检查有 B， 开始分享咱们可鲁来，
最后时间啊，等一下喊到喊在，没有喊到你不要喊在，不要冒名认领啊，拢免考虑啊来，爱你，好，再来我讲一个重点啊，今天我对这些酸民我都没有恶意，也没有敌意的，我也没有不喜欢的。但言论自由是人人都有的来的权利，我不能去妨碍你的发言。但很简单，你只要讲得过头了，讲的不是事实，讲得离谱了，我自然会采取我的动作，你懂吗？然后门可鲁来，明天跟大家聊天1分钟，哥插一下。Hello， 聊天啊。对 Lina， 欢迎来成人展，明天Lina 的 L， 娜的娜，记得明天来成人展找我哟，记得投我，不准投给其他的妹子哦。你这样太自私了，不行欢迎你们来哦，就是 JKF 很多人都超可爱、超正的。你装一下可爱给大家看。6连拍。6连拍，来不来？是很300。对呀，你平常咧300里的我也回你真正。6连拍的成人展找我哦。对呀爱去成人展对呀，成人展都去到成人吗？未成年可以去吗？未成年可以去吗？我不知道你可以问一下不然很多未成年想去看你怎么办？未成年哦。对呀。可是他们尺度比较大一点。有吗？对。有确定吗？有很多 AV 女优会来。欧巴也说想要去欧巴也说他想要去欢迎。对呀，来摔整排爱心。爱心。摔整排地桃。猪头。摔整排汉堡来，待会送发财金3万还有苹果 iPhone， 抓最多分享的人开始分享。有人分享1次拿不到，分享5次就拿到了开始分享。没有设定中年前奖金刚才不送。来，没有到蓝体精密粉丝按赞，还分享5次你给我的一律不送。开始分享开始分享来，没有设定追踪Lina奖金刚一律不送我检查有不要，开始分享来，有分享的各大社团加码都送1万，开始分享刷一整排爱心来刷一整排爱心，拢免考虑来最后时间来。